啊，你也戴这个眼镜啊？叫什么？蒲什么？哎，我现在不知道什么叫上火，反正身体好得很，身体好得很。老舅又在搞这个循环池、水池子，现在坑总要养鱼，老舅就把这个池子搞好让它养，反正我是不养的，因为养那鱼的话，猫随时都要来抓。打底，平时搞3碗，吃麻香啊！天哪，我今年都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！每次吃了以后还这样盯着我老爸，看着我老爸，我老爸说你想吃就再吃1碗嘛，不敢吃。什么？是不是又买了一副装逼机？对，心宽体胖啊！主要是吃东西很香，怎么回事啊？2碗饭打底。这个以前这个不行，那个不行。昨天吃了3碗。水，你还要不要水？我的水在这里。他吃3碗饭哎。给你加点。哦，康总，你这样继续吃下去，你不行的。我不行，那肚子长了7斤了，还吃。主要是我们这里它天气不热，吃起来吃麻香。减肥的人就过来这里会长胖的。那就不给他饭吃，不叫他天天干活，叫他天天干活，只干活不吃饭。我现在我觉得我现在什么毛病都没有，就是脑袋有一点疯，就是每天想着去玩牌。今天我说我去玩牌，他说你去玩牌，我一个人在家里，你不要去玩牌了，就叫我在家里。其实我们的身体是，我这么多年，我想跟你们说一个实话，人的身体是自己能感应得到的，因为你们在城里找不到各种各样的草，所以你们就只能仰仗白大褂，灵芝片可以吃的，它这个对又没有影响，哎，早些年就该吃心水碱。大吉大利大哥来了，1块。我在村里老年人活动中心去玩，跟老年人玩。这个一样，蛮好大的。早些年就要吃。这个一样，很大的。肯定要买很大。卖车的钱还有。我不出去啊，外面那么热，我住在山里边。你看我采的那些草关节搞的那些杜仲皮，哎，老康你搞几颗杜仲皮来煮水喝，杜仲皮那个硬块块。这个能喝吗？哎呀，你听我的，那你得丢2块。杜仲，啊，好多虫子。哎，你不找没有虫的吗？听你这么说，我明天要过去了。乱喝。什么叫乱喝？杜仲皮你查一下呀，那个杜仲皮是几10年的杜仲皮。我刚才你看我客厅里，我还有那种叫苦黄连，不是，你们叫什么？哦，你们叫10大功劳。没有，给你这个人吸东西要买多点保险，你路边的东西都踩不来。哎呀，我会害你啊！我家就你一个保姆，害了没得饭吃了。哎，对不对？蚊子多得很哦。立秋了以后蚊子会少，但是也冷了呀，就不行了。你看我一边在这里一边抠，乡下空气好，就剩下空气好了。9蒸9晒干过的呀，干了以后他们要给我800一斤，我都不卖给他们。你知道为啥不？我干了1个月，9蒸9晒黄金，我干了100斤。
哎呀，你说你那些去哪里？我哪里没看到你以前9蒸9晒那个，对啊，我没给你吃啊，吃那个干啥？包不能